Hello, everybody，欢迎来到 BBQ Channel。今天我们要来看市场，加密货币的市场分析。今天是礼拜天早上8点，我都是会在每天早上做一个分析。假如晚上的话有什么特别的波动的话，我也会上传关于加密货币的市场分析。所以，我们今天第一个项目要聊的是狗狗币。昨天我不是有聊到狗狗币反弹，它已经是漂浮在3毛6再到3毛9之间。自从 Coinbase 的 platform 全部都可以公开交易狗狗币的时候，它反而没有上调，反而下跌。在那个价位，但是它是listed 的那一天，它是有它在 Coinbase Pro 的时候，它有上到差不多最高到4毛3，但是 when 它 launch 所有的户口在Coinbase 的时候，它有就漂浮在3毛5到3毛9之间。假如你是第一次来到这个频道也还没有。也有兴趣想要参与加密货币的市场，你可以在我的下面的 description，因为我现在在用的是 bian.com，就是币安，你可以使用以下的连接注册，可以得到终身交易最高28仙。我有下面有放那个 link 啦，我可能下两天我会做一个视频，读就是讲解如何。如何进钱？还有买加密货币在币安，binance.com。所以狗狗币的话，我是有昨天我没有抄底，因为它没有说抄很大的底。我那个 deep 的 limit 我放在0.29，因为你很难预料会不会有哪个鲸鱼大量抛出它的狗狗币。所以我 set limit 在0.29，但是你看现在的市场是吗？它差不多是在漂浮在0.3，最低啊，应该是0.35啊，这个是0.37、0.36，昨天有到0.36，但是一到0.36的时候，人家就 limit buy 上去了，所以它就会一直漂浮在这个价位。然后，昨天有一个新闻是那个以太坊的创始人 Vitalik Buterin 表示他喜欢狗狗币，并建议通过狗狗币和以太坊合作来实现可观展性的项目。以太坊的联络创始人 Vitalik Buterin 表示他喜欢狗狗币，并建议在秘密加密货币。和以太坊之间进行合作，以实现可就是development 发生的它是在 Lex Fridman podcast 上，那个Vitalik 说他绝对不会害怕总督。事实上，他喜欢加密货币，并有一些硬币。他补充说，以太坊每年都有七年度 DefCon 会议上接受狗狗币，所以 Vitalik Buterin 在一次新的采访中谈论狗狗币，分析埃隆·马斯克的加密策那个币 strategy并谈话加密。改变世界的能力，他有提到我绝对不会认为以太坊反对狗币，我有点希望粉丝觉得以太坊至少有某种程度上有精神上是一个狗币。关于他是否害怕狗币，如果总督想以某种方式来接到以太坊，然后人们可以在每秒进行数千次总督交易，那将是惊人了。关于狗狗币和以太坊之间合作的实力，世界上的错误不仅仅是金钱。你不是那些认为如果你摆脱法定
货币，并由加密货币取而代之的人之一，那么证就会突然消失。所以你把政府的收入减少了18%，如果政府那么邪恶，他会从哪一部之中拿去那18%？他会停止轰炸阿富汗的人民，还是削减福利？如果你认为他是第一，那么他对政府的看法非常乐观。由于加密货币市场取代法定货币而削减政府收入的影响，所以他就是 in that article，就是说他们talk about 他在看怎么可以 develop collaboration with 狗狗币。假如这样的话，真的是会有很好的positive vibe for 狗狗币了。所以我是现在是觉得狗狗币是 in a very good resistance，就是它在它的一个 resistance point，它一掉的时候就会反弹，一直掉就是反弹。它不像昨晚的时候，狗狗币有哎那个什么狗狗币啊，那个 Bitcoin，那个 Bitcoin 有掉到35,000呢。假如伙伴们讲你有抄底的话，你应该是 short 对吗？你看现在又起回36,000了。以太坊也是有掉到35,000，昨天，狗狗币，OK，昨天我没有什么进仓，我只是进 Polygon，就是 Matic。我不是昨天的视频有跟你说，Polygon 可以买是吗？然后我就 set limit 在1.8块，哪里懂昨天有掉到1.58块，我也是有进一点，然后我就 set。调回到1.1块，1.8块的话，我早上起来，没有昨晚半夜啊，让我看啊，昨晚啊，Matic 昨天有跌到蛮，OK，还有一次1.50，因为我买的是1.52，8点早上，对，所以我是说 Matic is a good buy，然后又是1.52，因为我昨天1.52，我 set 里面也是有1.52。我有 order history 呀，我买1.52。呀，昨天我经常在1.52最低啊，我也是 hang 买到，所以Matic 前几天是在漂浮在1.7到1.8，所以它 all time high 是在2.4块，所以我是我就是看好。Matic，因为 Matic 我手上是没有半个 Matic 啦，所以我是想要拥有一点 Matic，就是 Polygon Coins。Other than that，让我看，我们就Cardano 也是另外一个是有钱制的货币，但是我已经有大，我买的时候很低，Cardano 我差不多进的话是1.38块，然后它就一直漂浮在1.6、1.8。有到2块，它最高是2.3块，for ADA 啦，ADA，all time high 是2.44块。OK，今天的市场就是多数是红色的，狗狗币 XRP 也是 normal 这样。OK，假如你喜欢这个频道的话，请 like and share and 订阅我们的频道。I'll see you in the next，加密货币市场分析，谢谢。Hello guys, first of all, welcome to our channel. If you enjoy our videos, please like and comment below. Don't forget to click on the bell icon and remember to subscribe and click here for more videos.